嗨，都是今天真的超级无敌兴奋！大家记不记得我之前电视旁边有2座非常大的书架式的家庭剧院？今天呢，我要来开箱一台进驻我家有史以来价格最贵，但是最强的一台 soundbar， 要来把我们家本来的这个2台很大的书架式的音响把它换掉。我原本家里电视喇叭是 KEF 他们家的 LS50 Wireless 2， 那前几年呢，我也拍过开箱，但真的已经是好几年前的事情。你看我用那2座用了多久 ？KEF 是一个来自英国高阶的音响品牌，全名是 Kent Engineering and Foundry， 成立于1961年，是一个历史非常悠久的一家公司。从一开始，他们就专注于声音技术。那他们最厉害的地方，不只是讲求声音好听，还追求声音的真实还原。一句话形容呢，就是你的耳朵是听得出来的那种高级感。那这一次我手边这一款啊 ，soundbar 是他们家最新款的 Zeo， 它有2个颜色，分别是盐黑色跟银灰色。那我手边这一台呢，它是盐黑色的，不得不说真的超级好看。它主声道的这边区域啊，都有这种浅灰色的一个防尘网，总共有12颗低类的扩大器，配合雾黑金属铝制的顶板，整体给使用者简约低调，但是又高级的风格。操控面板的部分，左边有基本可以操控的按键，分别是电源按键、输入讯号键、静音键以及声音大小声控制键。如果你有切换讯号，上面图示也会显示，分别是有 WiFi 讯号、蓝牙、TV、OPT 4种模式可以切换。背面插孔的部分，有左右分别是 3.5mm 插孔、RAC 的插孔，还有光纤音讯孔、HDMI eARC、USB-C 以及 DC 音源孔。按键的部分呢，则是有蓝牙按键跟重置按键。那最右边则是电源开关键。Zeo 这一台它本身是可以使用壁挂，或是你像我这样子放在电视机前面，完全不会遮挡你电视的视线。最厉害的是啊，不管你把它挂在哪里 ，Zeo 配备智能摆位技术，都可以帮你去自动感应周围环境，并且侦测物件，调整至最佳音效模式，确保稳定而卓越的一个表现。硬体上 Zeo 还蛮强的，它是模拟 5.1.2 声道，拥有5个主声道、3个 UniQ MX 驱动单体，还有2个全频驱动单体，支援左中右、左环绕跟右环绕声道，创造宽广音场，可以让你整个空间都可以去享受极为真实的音效。那重低音的部分，它搭载4个 P185 的驱动单体，可以发出深沉有力的低音。然后再来是天空声道的部分，它是有2个 UniQ MX 驱动单体去支援的，让声音增添不同的发声方向，带来真正的一个沉浸式体验。也因为它的配置比一般我们看到的 soundbar 更高规，单体更大，所以呢，它在整个体积上面，也可以明显感觉出来，它是真的做的比较大一些。那 KEF 他们家主打的 UniQ 技术啊，让声音从同一个位置发出，无论你人坐在哪里，听起来都是清楚自然的。再加上 UniCore 的技术，重叠同轴配置的音圈，与传统设计相比，可以让单体的振幅大量增加，用更小的箱体就可以创造更大的输出还有深度，对于空间需求大大的减少许多。尽管它的尺寸小巧，也可以造出精准细腻的低音表现。哦，对，我要特别讲一下，它上面的插孔啊，它是有重低音的接孔，所以我这边有把我之前的这一颗 KC62 的重低音喇叭装上去，完全是可以搭配做使用的，让整个声音更加有层次。声音上呢，也有支援杜比全景声跟 Sony 360 Reality Audio。那我们来听一下它实际播放出来的声音。当然 App 也是不可少的，我用过他们家所有的喇叭，全部都是有支援 App。这边呢，可以在 App 里面去设定音源，更重要的是可以去调整声音的选项。你可以完全的去自定高音 Bass 的输出，依照你的位置去调校声音，很细节的设定都有。你也可以把 App 当成遥控器去使用，也没问题。当然 Zeo 也有附上一个遥控器，那它按键的配置非常的简单，基本的电源按键、声音的大小声，还有播放暂停的按键，下方则是输入音源的按键，以及声音 EQ 的模式，都可以使用你的遥控器去做切换。不过在遥控器上面呢，就没有太多的点缀，整体是以雾面黑色去做一个主体颜色。那比较特别的是，遥控器它是可以自定遥控器的按钮，设定每一个不同使用者最常使用的功能。整体上面来说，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客厅的空间是不是变得很简洁？因为原本啊，就是旁边是2座很大座的音响，那不是说书架式的剧院级喇叭不好，而是现代人的家里空间
间有限的一个情况之下，可以节省更多的摆放空间，让客厅看起来不会有压迫的同时呢，又可以得到一个很赞的音响系统，这样不好吗？而且我真的必须要说 ，CAF 这个品牌他们家的东西真的做得非常有质感，声音品质更不用说，可以让我用这么多年的品牌，我必须要说真的很少，因为本身厂商都会寄很多东西来，所以呢，有好的东西我都会一直换。那我是一个忠诚度蛮低的人啦，但是 CAF 这个部分呢，真的是我对它蛮始终的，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真的可以去参考他们家这一款 Zio 的 Soundbar， 它最近都会在我家了，它也会取代我们家的音响了。所以大家如果对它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给我。那喜欢今天的朋友记得分享，不要去开场，然后这个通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